要介紹的是 Stucco Italiano 的 Ostato， 它是一種水性藝術漆，易於清潔打理，亦有吸光、防撞、防刮的特性，適用於室內位置。在講解之前要提提大家，大部分原材料都是白色的，我們會按照客戶要求調配出不同顏色。講回今次的主角 Ostato， 這款油漆分為深色和淺色兩個版本，它有吸光特性做到瓦身表面，但同時亦具有金屬的感覺。施工程序簡單，首先利用油掃掃上一層底油，然後用油掃上一陣 Ostato， 向不同方向推開油漆就可以，記得要均勻油曬整個施工範圍，跟住重複剛剛的步驟，掃上第二陣 Ostato， 同樣向不同方向推開油漆，待乾可以用批刀輕輕將表面磨平，這樣就突出到細緻的明暗對比，帶出經典復古效果。瓦身的表面適用於各種高雅風格的設計。以下是幾款 Ostato 的效果。如有任何查詢，歡迎聯絡我們。